喂鸟喽，都吃光光了。光盘行动，看一下吃哪一款鸟粮啊？吃这个吧，这个便宜又不错。最主要是吃这个的话，粪便拉出来不会很臭。它主要原材料是五谷杂粮做的，然后添加了德国益生菌，拉出来的粪便非常的好。最主要是它不臭。过年呢懒得铲屎，然后给它吃点这个的话，粪便会比较不臭。粪便也是很成型的哦，大家看一下。最主要是现在很划算哦，拍1发5，大家可以去拍一下哦。